Hello， 大家好，新家今天要带大家去看看什么呢？就快要过新年啦，这次特别想要好好的汰旧换新，整顿好迎接新的一年，把坏的都送走。在宜得利，除了把累积在购物车需要的商品带回家，还选了最近很红的聪明生活好物，以及在宜得利现场才会有的超好用隐藏产品。那这次过年总共选了快20件商品，有一部分在台湾已经购买得到，但是新商品方面可能还要再等等。还有上次热烈回响的秒收包，拉一拉，卷一卷，秒收。这次也有少少的名额，不要再错过喽。首先要把不适合的东西去掉。躺了爸爸之前冲动性购物的枕头，常常睡不好，终于找到新欢，是宜得利的超人气量身改造款式。它在日本有3款填充物可以选择：荞麦、乳胶条跟塑胶管。荞麦呢比较吸湿气，那塑胶管强调透气，乳胶条呢是强调弹性。新妈在荞麦壳跟乳胶条之间犹豫很久，但是因为荞麦跟塑胶管翻身会稍微有刷刷刷的声音，最后选择硬度普通、比较有弹性的乳胶条。然后呢，很好奇枕头的第一层是怎么样调整高度的。原来它就是在上面做一个拉链跟加长型的开口，让你可以把量减少。非常简单好懂的设计。因为不能洗，所以用衣物除菌喷跟除尘盘机稍微清洁一下。把它放进去被子里一起除尘螨。那躺了几天之后，觉得它跟爸爸的西川枕设计有点相似，就是稍微硬了一点点。靠近脖子的这一区，可能为了支撑颈部，不能调整太多高度。总共分成3层，最上面这层拿取内容物就可以调整密度。第2层有一片可以调整5个地方高度的枕芯，以及喜欢睡高一点的话呢，还有第3层单片增加高度，又或是先留着，未来睡扁了可以再加进来增加高度。新妈这一层是另外取出来不使用的。那喜欢侧睡的话呢，可以把侧边对折加高再放进去，像这样单边就会增加高度。很适合侧睡单边照顾小孩的时候使用，还有很多变化，几乎可以量身定做个人化调整。那装回去也很简单，就是把它们塞进去就完成。如果不喜欢过软的枕头，想要多功能调整，可以考虑这一颗。台湾已经有贩售，可以去现场试躺看看。那接下来是取代百元商店的用品。看到杂志推荐的百元君奶油专用盒，从试用开始就后悔了。它除了会弄得脏兮兮以外呢，切完的奶油还要另外想办法取下来，所以终于忍不住购入了宜得利超人气奶油盒。首先旧款要把奶油放在室温30到60分钟软化之后才能使用，新款的单价较高，但奶油从冰箱取出来可以直接使用，收纳空间也变小。开箱之后，盖子上再度说明奶油要软化才可以使用。最上层是有点软细胶的盖子，中间是不伤手的铁线格子，最下层是一般的塑胶盒。小技巧，奶油打开之后留下包装纸，这样子下去压不沾手，也不会粘在盖子上。因为日本天气较冷，软化30分钟好像有点太短。虽然奶油还有一点硬，但是处理起来也不会太困难哦。看到包装纸上有线的痕迹，就表示完成。如果是使用200克的奶油，这样取出来1块就会是5克。早餐像这样取1块出来使用，真的非常方便。那如果使用奶油频率没有这么高，怕它坏掉，可以把一半的量另外用保鲜膜冷冻保存起来，在上面贴上赏味期限，另外保存，可以延长奶油的寿命。想要更快速的切奶油，可以选择新款，但是旧款就非常好用咯。那下一款虽然不是取代百元商店，但是都缺货，超难买到。就在露营或者是不喜欢浪费空间，都可以参考这一款砧板。它是日本制，可以进洗碗机跟漂白以外呢，上面下面都可以当砧板，而且还可以打开，从 B4 变成 B5 的大小，里面也可以使用。超级轻，才172公克。它还设计可以立起来晾干，不会倒。毕竟算是携带型砧板，新妈是准备拿来给偶尔才需要切的熟食当砧板。像这样要倒食物进去也非常方便。
另外要稍微注意中间接缝处的材质，用洗碗机或者是热水洗，都要把它打开清洁，才不会有变形的风险。个人是比较喜欢下一个砧板，这次跑了3家宜得利，忽然看到新的魔法砧板。近期发现宜得利会引进乐天热卖的好物在现场，但是官方网站上面没有，而且价位又是平台最便宜。最近洗碗机、漂白、热水消毒、弯曲、防滑底加高边，日本制，边边有做防漏边条，水不会漏出来。它还帮你做标示砧板，鱼、肉、蔬菜减掉不需要的2个。背面长这样，防滑效果很好，真的是快满分的砧板。那原本百元商店很像的这一款，用久了已经该淘汰，洗不掉的污渍跟刀痕。这个砧板说有魔法，几乎不会留下刀痕。经过了多天测试使用，真的是超级惊人的材质。跟着它的介绍试试，正常力道真的没有刀痕，防滑效果没有颠簸，也不太容易滑动，很安全。那切细小的备料，砧板能弯曲，很加分。最后试试让砧板容易吃色现形的红萝卜，使用到现在真的都还没有留下痕迹，跟新的一样，也不太会吃色，真的是神奇魔法，好用大推的砧板。就算洗完直接刮起来，雾面材质也不太会留下水痕，非常满意。然后是妈妈充满疑问的洗碗海绵30片常更换型，台湾呢叫做脏了就换厨房海绵，1片不到3块钱。那一定要好好的把它沿线撕开，下一次才会好拿取。首先它很薄很小，没有手掌大，单纯的海绵弹性还可以。原本其实觉得它会是雷品，虽然一开始不习惯，但是意外的这个尺寸放在掌心洗起来刚刚好。泡泡的量虽然少了一点点，但是不影响清洁力。那来试试看海绵的大魔王，每次洗完咖喱都会沾色脏脏的。虽然没有染色的状况，但是稍微容易卡污垢。新加一片用了2-3个礼拜，一包应该可以用1年。不喜欢用久的海绵脏脏的或变形充满生活感的话呢，这一款容易干，1片不到3块钱。如果不需要菜瓜布，可以考虑这一款哦。那大家厨房抹布都是用什么款式呢？目前新加分成吸水布跟餐巾纸，还有这一款可以重复使用，有点尼龙材质的抹布，用几次之后容易变形，吸水力还好，就会丢掉，还是选择餐巾纸。那最近宜得利推出了很多有质感的新款，除了外观很美以外呢，吸水吸油的效果都很好，还可以用过碳酸钠浸泡。那一般重复使用的纸巾材质比较空洞，这一款超棉很舒服，扎实的材质，感觉拿来当洗脸巾都没有问题。平常固定拿一条来擦餐桌，晚上最后擦瓦斯炉跟微波炉。比起一般抹布，它容易干，不太会有味道，便宜还很吸油又可爱。再用洗碗巾或是定期跟厨房类一起泡过碳酸钠除菌去污。虽然是白色，但是这一条可以用蛮久的，是新加列入回购清单的商品，还有狗狗2种图案可以做选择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那接下来是稍微后悔的商品啦。这一款对身体比较没有负担的罗汉果糖呢，一直非常容易结块。那家里装盐装糖的盒子呢，是百元商店购入，密封效果较差，使用起来也不太方便，不能装太满，不然汤匙会放不进去。这次终于等到深色的调味料罐，它有得到国际优良设计奖，也有得到 LDK 严选杂志的肯定。一样试试看它的密封效果，千万不要学。起码刚刚试了1次，没有盖好，全身湿哒哒的。好的，它的密封效果设计算是没有问题。里面的配件密封条都可以简单拆装，洗的时候会比较方便。装上去呢也非常简单，下方平面朝自己，放进去就完成。汤匙辅助边边也是放下去就扣上，有了它，汤匙就不会掉下去，沾满调味料或者是挖不到。还非常贴心，附上贴纸标示内容物。那深色的好处是看不到内容物，比较整齐。但是要整体一致，还要再买2个给盐跟糖罐使用，价位好像有点高。那防止汤匙掉下去的设计以外，它还可以刮成平匙，1小匙使用。整体是喜欢的，除了价位，我再等看看。那最后是常常出现在新家各个角落的铁钩子夹，百元商店无印也有贩售，但是宜得利的这一款不一样，
它是不锈钢的材质，一般拿来夹物品以外呢，旧款在上面挂东西总是会掉到夹子沟里，很难拿取。那宜得利最新出的这个款式呢，可以反着夹，它可以直接变成挂钩的样子，像这样挂吸水巾或者是擦手布，在拿取上都变得相当方便。或是遇到比较粗的杆子挂不太上去，它的夹子处是直接做成圆弧状，可以夹在 1.5 公分的杆子上使用。像这样很贴心，可以两用，真的非常加分。那这次要推荐的超实用热销秒收包，真的是太太们的爱用好物，去哪里都会带着它。它的容量非常大，有分3个尺寸，一般买2天份的菜，推荐 M 的 size。耐用、耐脏又耐重，还可以泡过碳酸钠、小苏打粉清洗。那像新家用了很久，有时候折痕稍微不见，直接加洗衣袋机洗没有问题。洗一洗，折吊挂就会变回来，恢复原来的样子，非常耐用。那爸爸最常背的 L 尺寸，最多可以放15公斤，容量相当大。这次补齐数量，不要再错过。非常轻的秒收包，手掌大小，适合随身携带。拉一拉，卷一卷，扣上就完成。秒收包的链接放在下方描述栏，网址点进去参考，限时贩售哦。这次宜得利的商品，大家最喜欢哪一样呢？欢迎下方留言跟我们讨论。还有其他品项，之后会在 IG 分享，记得追踪我们，才不会错过最新消息哦。拜拜。